按照测试要求准备好了测试环境，测试马上开始。大家好，听风者这个名字大家都听过没有？听说过。没错，听风者说的就是在战争中那些最默默无闻却又最不可或缺的隐秘战争英雄，就是我们的电台译电员。今天你们所有人都将化身成影视作品中的听风战士，最终的胜利者属于破译了所有谜题的人。坐下。测试开始。请大家戴上面前的耳机。报告。请讲。是。请问考官同志，我们可以知道我们需要完成什么任务吗？不能。我只能说，你们能做的只有戴上自己的耳机，仔细倾听。是。请坐下。测试准备开始，戴上耳机。接下来，我们的测试开始。报告，官兵集结完毕，请指示。演习开始。是。致死仪。报告，刚刚6连队，刚刚6连报告。31165标第1名缺战1号，20名飞机行动，不击毙，缴获枪支26把。报告。上！停止射击！停止射击！录音播放完毕，请摘下耳机。这段录音大家都已经听完整了，那么接下来你们将接收到关于刚才这段音频的一道问题。问题是，在刚才的这段录音当中，有几个人说话？我天！